那神舟十九号载人飞船将于近期发射，西安卫星测控中心以及所属的多个测控站点已经完成相关联调联试工作，目前各参试设备的状态稳定，人员准备就绪，静待神舟十九号发射升空。渭南发现目标，在西安卫星测控中心渭南测控站，科技人员正在开展站内联调。 在此次任务主动段，该站将使用雷达测控等多套设备参试，为飞船顺利入轨提供关键测控支持。设备状态的稳定性至关重要。由于参试设备日常还要开展卫星场馆工作，在任务筹备阶段，我们对所有地面测控设备的测控条件进行反复的复核分析，并组织全体技术骨干。 在卫星场馆任务间隙，集中进行设备巡查，排查一切隐患问题。在西安卫星测控中心测控大厅，任务合练正在紧张进行。从飞船发射升空开始，该中心就将统筹调度天地基测控资源，全程支撑航天器轨道测量保持、航天器状态监视和远程控制。 护送飞船顺利入轨，精准对接空间站。进入交会对接阶段后，飞船将自主运行、自动纠偏。我们需调配天地基测控网，时刻监视空间站和神舟十九号飞船之间的距离变化以及对接设备状态。遇有异常情况，将立刻靠警。地面同步制定处置方案，计算控制策略，确保万无一失。